备受关注的女演员白静被老公周成海刺死，周成海随后自杀身亡一案又有新进展。一直被称介入白静夫妇间并骗取周成海巨额钱财的乔宇导致了这场悲剧。2012年2月28日，演员白静在家中被丈夫周成海刺杀身亡，周成海随后自杀。此前白静曾向朝阳法院正式起诉离婚，要求分割夫妻房产。周成海于案发当天中午11时左右刚从法院领取了离婚传票，回家后便发生了惨案。白静被杀后出现了各种说法，网友据春雷爆料称，令白静家破人亡的男小三乔宇是一位健身教练，与白静老公周成海大约在3年前相识，以朋友身份先后骗取周成海1000多万元，并与其妻白静发生亲密关系。此后白静提出与周成海离婚，将周母当场气死，导致日后种种惨剧。同年8月，白静母亲起诉在微博上抖出白静有婚外情的具春雷侵权，索赔100万元。9月开庭时，因白母并未到场，法院决定延后审理。昨日上午，二中院已受理乔宇涉嫌诈骗罪一案，乔宇被控骗走周成海770万元现金及手表等财物。据悉，二中院将于下周开庭审理此案，相信随着庭审的开始，笼罩在白静刺死案中的许多悬疑将被揭开。